好，我们来看这个例题三哈。例题三的话哈，他要你利用呢这个不等式哈，来证明这个不等式。哦，这里两面平方的话就是科西不等式。好，那怎么弄哈？就是说，我这个哈可以看成多少呢？我现在哈就先做什么东西？先做这个东西，加 b 哈。给它平方了，哦，这个呢，式让数等于多少？式让数等于 a 的平方，加上 b 的平方，加上2 a 呢，都等于。好，然后呢，再看这个，哦，这个 a 的话，式让就是 a 的大小，加上 b 的这平方。好，哦，这个上就是 a 的大小 ，a 的大小跟它一样 ，a 的平方加 b 的平方再加 2ab 啊，这样写的 ，ab， 我是这样写的。这样子。好，啊，我们知道哈，因为这一项比这一项大嘛。哦，这项跟这项一样，这项跟这项一样，啊，这项比这项大，啊，所以我就知道哈 ，a 加 a 的大小 ，b 的大小，它的平方哈，就大于等于多少 ？a 加 b 的平方，这样子。好，那，啊，你两边把它开根号，开根号以后哈。就得到这个所谓的三角不等式，大于等于呢 a 加 b 啊，它的大小，这个几何意义是什么意义哈？就是说，假设这个是 a 是这个向量，好，然后的话呢 ，b 是这个向量，那 a 加 b 是不是这个向量？那，所以这个不等式它的几何意义就是说，两边的长度加起来，好，这三角形任意两边和哈，一定大于第三边的长度，这个呢就是它的几何意义，所以这个又称为三角不等式。